有位钓友说，他从一个直播视频中看到，不带钩拌水调三目，挂上钩饵钓三目时，下钩饵是躺底的，上钩饵是触底的，要求验证。如果说是带双钩拌水调三目钓三目，下钩饵躺底，上钩饵触底，还有一定的正确性；而不带钩拌水调三目钓三目，双钩饵肯定是躺底的。我们来看下面的演示。这个钓组呢，我用了一只米吉江湖的 B2055款4号漂，吃铅2.2克，现在不带钩拌水调到了三目。接下来呢，我挂上2枚6号锈钩，上推浮漂钓三目。我们来看双钩在水下的状态。好，现在浮漂已经静止了，漂尾露出水面三目，钓三目完成。我们来看水下，双钩是躺底的。原理呢也非常简单，因为我们是不带钩拌水调的三目，挂上双钩饵之后呢，钓的也是三目，漂尾露出水面的目数没有增减，也就说明线组上增加的双钩饵对浮漂没有产生任何的作用力，它们的重量是由地面来承担的，所以双钩饵是躺底的。另外，我们之所以在水箱里演示调钓方法，就是想通过各种案例，让钓友们能够更容易的掌握一些调钓原理。只有掌握了调钓原理，才能在实际的垂钓中去应对水情和鱼情的各种变化。